今天呢，外边下雨了，再给大家伙呢聊一聊大家伙在直播间提的问题啊。有钓友问，刺鱼跑鱼的根本原因是什么？对不对？半路跑鱼，啊，刺中了半路脱钩了，刺飞起来了半路脱钩了，啊，然后呢，我们简单的聊一聊啊。第一点呢，半路跑鱼或者刺起来脱钩的主要原因，第一点，啊，你的刺鱼力度是不是够大？啊，寸劲儿是不是发上了？是不是贯穿能力是不是使上了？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呢，你杆子的强度啊是不是够硬？有的时候呢确实软了打不透啊，尤其是雷墙，因为雷挖的钩子是吧比较粗啊，钩条粗，不容易打到贯穿，所以说呢需要一把硬点的杆子才能把它打穿啊。当然也不是说特别的那种特别硬啊，当然了这个也跟刺鱼发力技巧有一定关系啊。第三点呢，就是说你的抓口时机。什么叫抓口时机呢？就是鱼咬口了啊，我们在哪一个时间去扬竿刺鱼啊？前面也都聊了，这个吸口啦，是吧？甚至接口啦，甚至这个侧向进攻啦，背向进攻啦，对吧？这个时间都是不一样的啊。所以说呢，抓口时机一定要看准了以后啊。如果模棱两可，可以等一等，对不对？看准了以后，我们再抓啊。这是第三点。第四点呢？也是呢，最重要的一点，我认为挺重要的啊。斜向扬竿刺鱼啊，斜向扬竿刺鱼呢，会大大的增加命中率啊。因为黑鱼呢，在咬口的一瞬间，对吧？不管雷蛙怎么吃进去的啊，它有可能吃得很正啊。但是呢，我们向上扬，有可能呢，你的钩子吃得稍深一点，不是那么容易打穿到它的正嘴上唇，对不对？它有可能呢，它挂到里边这个头骨的上面有一层皮了。啊，鱼越大的皮越厚一点还好说，鱼小呢皮很薄，一挂这个皮也都挂豁开了，这个鱼一翻起来一挣扎，说一出水面，对吧？这一挣扎这层皮豁开了，一洗鳃就掉了呗，就跑了呗。斜向扬竿刺鱼呢，黑鱼它并不是咬完饵以后咬的就非常紧，你想左右光亮这个蛙连有都没有，那是不可能的啊。黑鱼咬完以后它甚至还会再往下吞咽，所以说这个时候过程里边嘴是很松的，明白吗？啊，而且它不可能把蛙全咬的完全那么死啊，所以说这时候呢，我们不管是向左向右刺鱼啊，无论你是单钩也好，双钩也好，双钩的呢，我每次钓鱼钓的很多，你们都可以看见，一般的呢很少有特别正的口，都是在嘴边上，钩子也好，蛙也好，它都是斜着的，对吧？因为我是向右扬竿刺鱼啊，向右扬竿刺鱼，向右扬竿刺鱼的话呢，钩子会往右跑啊，就是当时的雷蛙会往右跑，有一个钩子着力点是在鱼嘴的侧面啊，眼窝的周边。啊，甚至眼窝鼻子的周边，怎么说吧，黑鱼头从正前方啊，就是眼睛以外的部位是非常好刺透的，眼睛以内的部位啊，除了侧面跟下边啊，正上膛是很不容易刺透的。如果说你再深一点，深喉也没事，它跑不了啊。下边有一个骨头，对吧？它勾到骨头上面那个轮上面，虽然打不穿，但是打着你摘钩也很费劲啊，倒刺打不过去啊。小黑鱼为什么有直接刺死的？对导我的视频以前也有，你也看见过，小黑鱼直接刺死了，对不对？就是打到那骨头缝里边去了，所以说小黑鱼直接刺死。但是大黑鱼就不容易刺到那个位置了啊，所以说还是呢，左右的扬扬杆啊，这个命中率呢可能会大一点。再有就是抓口时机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。一般呢，我们选杆子，包括力度啊，都是没有问题的啊。所以说呢，关于这个刺鱼跑鱼的根本原因啊，给大家伙讲清楚了啊，希望大家伙呢，得到采纳啊。然后呢，我是宇哥，感谢您的支持。